家好，欢迎收看 Brisbane 休假。你相信吗？在澳洲居然能找到一只只要折合台币5块钱的鸡翅，而且不是只有一家。让我们带大家一探究竟吧 ！Let's go！ 我们现在带大家来到的就是 Hello Harry。那在这边每周四下午5点半开始，他们都会准备100公斤的鸡翅来做25cent的活动哦。那这边的点餐规则呢，是只要认点一杯饮料或者是任何餐点，你就能无限加点鸡翅，爱吃多少就点多少。你看，这边竟然只要20元澳币，太神奇啦！第一道，我相信澳洲人都会很爱这一道 barbecue 口味。嗯，闻起来酸酸的感觉，而且它的外皮裹着很湿润的 sauce， 我觉得很顺口。接下来第二道，泰式酸辣。刚主厨呢跟我说，这个对我们来说应该不是正宗的泰式，是 OZ Thai， 来试看看是不是真的是 OZ Thai。嗯，我觉得这道的感觉闻起来是泰式酸酸的柠檬味，但是它吃起来不是这么有丰富的口感。我个人觉得这道还 OK。接下来最后一道我最期待的，因为我爱吃辣。墨西哥酸辣，这个超好吃的，酸酸辣辣的，而且它比第一道 barbecue 的鸡翅比起来，它再干一点点，我觉得这一道。那 Hello Harry 呢，是发迹于昆士兰州的 Sunshine Coast， 但现在整个澳洲都遍布着他们的分店哦，所以其他地方的朋友不要怕吃不到。那这边要小小的提醒大家，因为每周四是做特别活动，所以呢，一刚开始建议大家不要点太多，慢慢加点，因为吃不完是不能带走的。那这边非常值得大家来走走，因为除了 Hello Harry 之外，还有很多其他的有很有特色的餐厅。那说到这边，我们赶紧带大家走向下一家吧，走，等我一下。现在我们来到第二家传说中25cent的鸡翅 Burrito Bar。跟 Hello Harry 比较不一样的是，每周三只要一早开始，你就能点无限畅点的鸡翅，但是规则来了，你一定要点基本的饮品或者是调酒，然后你就能无限畅点啦。那一样提醒大家，吃不完不能带走的哦，所以不要太贪心。等不及了，我们来试吃吧。我们从最温和的口味开始，他们的 barbecue 口味，这个味道很像是你去 Coles 跟 Woolies 买他们那个 barbecue sauce， 前面先腌制过，哎，好吃哎。但是我就喜欢吃辣一点的人，我们往下一道走。这是第二辣，它是用先干粉弄过，然后再去上面撒他们的特制的酱料。嗯，就是很澳洲当地 local 的辣，因为一点也不辣。好了，倒数第二辣。嗯，这个好吃，这个像呢，在那种摊贩有没有咸酥鸡摊贩，你点到的那一种炸小鸡腿，就是这个味道，好吃，有加香味，忍不住多吃一口。重头戏来了，听说吃了你会辣到全身痒的这个 Stinger Spicy， 我们来试看看吧。嗯，这个很辣，救命！这个超辣的，这个我不觉得当地人他们可以 handle 这个，难怪他们说这个就是极限了。对我来说，我很爱吃辣，这个很辣。试吃心得感想就是绝对超值，一支25cent，你知道合台币就是5元啊，这么大支，这肉非常的饱满，很充实。而且尤其喜欢吃这种地狱辣鸡翅的人，拜托一定要来试看看，加上我们的辣酱，完美。Barista Bar 的据点主要分布在昆士兰州，那光 Brisbane 就有10家分店，像在 Caboolture、Bundaberg、Toowoomba、Cairns、Townsville 跟 Sunshine Coast 都有他们的分店。那住 Gold Coast 的朋友你们也不用担心，因为在 Australian Fair Shopping Mall 里面也有他们的分店哦。大家看完这两家25cent鸡翅介绍之后呢，有没有对我们的粉丝页非常有兴趣？接下来请持续 follow 我们的粉丝专页，分享并且按赞，我们会为大家带来更多的好康及美食。下次见，拜拜。